天哪，8点半了，快来不及了。哎，这小孩怎么还没来？耳温枪、酒精、手包。哎，怎么少样？哦，放下来，放下来。哎呀，终于来了，背心穿上，快快，会友要来了。穿好了，赶快来。士林教会平安。士林教会在1893年设立，已经有超过100年的历史。来自加拿大马街牧师在北台湾传福音时，一共设立了60间教会，我们士林教会就是其中之一。士林教会是台北市区中少见还有田园绿地的教会，早期四周都是稻田，随着士林地区的开发，现在成为隐身在巷弄中的珍贵空间。士林教会借着全然委身摆上的牧者团队，谦卑顺服的长职同工，以及与上帝话语有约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在教会里就像一家人，彼此关心，互相代祷。士林教会的主日礼拜有3场，华语、台语、儿童，聚会内容多元。除了主日礼拜和祷告会，我们有不同年龄层的团契。音乐属性服饰的团契，各个时段不同属性的小组，还有士林全人关怀协会的社区据点活动。不管你是谁，都可以在这里找到信仰与生命中的伙伴，互相安慰、造就、劝勉。在社区，我们用爱来陪伴；在儿童，我们以品德来喂养；在年轻人，我们用生命陪伴生命；在老年人，我们给予多彩多姿的活动，丰富他们的生命。士林教会是一个充满爱的大家庭，欢迎你一同来与主相遇。就是你给我一张牌，我给你一张牌，然后你再把等一下。喂，士林教会平安。